大家好，今天在经开区一个市场里面帮一位车友淘了一台2019年上牌的宝马三系耀夜，2019年3月份出厂，2019年6月份上牌的一手车。来看一下这台车，耀夜标配的一个钉子库方向盘，一个全液晶仪表，然后大积水挡把、运动座椅，还有一个哈曼卡顿音箱，都是标配的。12个喇叭，内饰不做多介绍了，因为耀夜今年拍了好几台了，可以翻开之前的视频来看一下。机盖螺丝都是原厂的，包括这边的翼子板螺丝、水箱框架螺丝。大灯日期2019年1月16号，这个车是2019年3月份出厂的，都是原厂的，包括这边的翼子板螺丝、机盖螺丝都是正常的。B48 发动机有一个通病，就是防冻液水壶这个细的回水管容易爆，这个如果爆的话，可以在4S店进行索赔。这个盖板拿掉都可以看到水箱日期的。2018年12月12号的，都是原厂的，发动机没有任何渗漏的痕迹，机油加入口内凸轮轴都是正常的。说一下这台车比较有意思的一个事情，正常宝马三系的漆面数值厚度在110到140左右，而这台车的厚度在170到200左右，给人的第一反应就是全车喷漆，其实不是全车喷漆。这个情况之前我在中规版的宝马 X5 上遇到过，204 218 176 176 174，这台车全车覆盖件没有任何喷漆的地方，可以从接缝处包括漆面没有任何油漆、砂眼和橘皮的情况。出现这个问题应该是在出厂的时候涂装车间出现了两面漆，可以看一下，找不到任何喷漆的接缝，也没有任何油漆的情况。后期大家在遇到这个情况的时候不用紧张，可以看一下全车有没有喷漆的情况，如果没有喷漆，这个也是正常情况。这个车的后排空间的座椅舒适度要比前排舒服很多，后排座椅比较宽厚，也是采用了一个防爆胎，没有备胎的。你看一下，看一下这里一点点喷漆的接缝都没有。12月21号，21413公里，都是全国都能查到，没有喷漆的一点。你看里面，看里面。读取一下变速箱公里数，21432公里。故障码已经清掉了。四种驾驶模式 ：Eco、标准、运动、运动驾驶。下面分享一下宝马三系 B48 发动机的空气滤芯怎么更换。正好今天来提车，把空气滤芯给它换掉。空气滤芯没必要在4S店买，这个东西只要买到大品牌的，不会影响发动机和整车的质保。首先把这个盖板拿掉，空调滤芯四边有个卡扣，给它抠开，这样的话直接能拿出来了。这是一个新的滤芯，换的马勒的，原厂也是马勒的。四个卡扣扣上完事。这个是空调滤芯，空调滤芯在那个副驾驶下面。这款 F35 换空调滤芯的时候要借助 T20 的工具，空调滤芯在这下面，先用这个十个的把那个盖板给拿下来，然后滤芯盖板外面有两个 T20 的螺丝给它拧掉。这个就是原厂的空调滤芯，不是特别脏，咱直接给它换掉吧。对准角度，这个滤芯上面都有箭头的。空调滤芯和空气滤芯建议1年多或者2万公里换一次，这个东西不值钱，4S店的话一套是700多，从网上买品牌件的话200多块钱。这位是车主大姐，对，然后帮他们找的车。一直都比较喜欢这款320的耀夜版，然后找了从车头找了很久，对这款车非常满意，车头人比较亲切也比较靠谱。谢谢你啊，大姐。不客气，这次我很满意。